爹娘们可不像好人呐。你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我太难了。哦，弟媳，你老公回来啦！在哪呢？在哪呢？哎呦我的妈！我操！我在宝岛！我操！我在巡游！哎呦我的妈！在干嘛？爹娘们可不像好人呐。我放不下你，我真放不下你。我车就能坐5个人。你干嘛？我洗个澡，洗澡。哎呦我的妈！面对疾风吧！哎呦我的妈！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哎呦我的妈！这年轻人，我操！哎呦我的妈！小心点。干啥呀？碰瓷儿的啊！出去，出去，出去！碰瓷儿的啊！可疼了！喂，老公，我回来了，给我开门吧。你谁呀？你谁呀？你管我谁？我问你谁？你管我谁呢？我找我老公，你真行啊！那人不止我一个呀。媳妇儿，你搁人门口站着干啥呢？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！你好，先生，一共100元。我来。Oh my god！ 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干啥？哎呦，这大嘴唇呢？给爸爸一个行吗？
手了，那手都不要了。洗手去了，洗手去，洗手。就我自己了。皮儿炒鸡，让你一天就知道睡觉吧。美女，爱护环境，人人有责。渣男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毛总，你找我干嘛？说呗，你拿起我进去坐下呗。我不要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有人。以上一样看了你，你确实欠了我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就算是天定的良缘，也会有辛苦配合。哎呦我的妈！这年轻人，我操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从前在我家的门前有一条小河，小河流着。画画的北北，画画的北北，奔驰的小野马和大刺的玫瑰，我说不眼拍手看着伤痕累累，用淡色的眼睛亮出。我长这么大没见过这么嚣张的人。哎，今天你就见到了。